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福。我姐刚从日本回来，她带了礼物给我，所以今天要来开箱啦，来拆礼物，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哦，眼睛痛痛的。注意看哦，这个飞机杯，有看过这个吗？飞机杯，不对，要从这边。这个，我姐说的是可尔必斯的棉花糖，等一下来试试看看。那我们先拆这个好了。这个打开，哎呦，还可惜耶，它里面有润滑液。算了，这个应该不能播，这个收起来好了。盖起来，盖起来。我们试试这个吧。先把它拆开喽。好香哦，有点像养乐多的味道。吃一个。可尔必斯的味道。它里面还不错吃。它里面冰冰凉凉的。这个可以买哦，好吃耶！那我们影片就到这边喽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按个赞、分享哦，谢谢大家，大家下次见。